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刘文艺实录。2023年，美国上映了一部纪录片，名为《逃离乌托邦》，主要拍摄的是18年到19年逃离朝鲜脱北者的故事。影片开头镜头就给到了韩国牧师金承恩，因为在庞大的脱北者人群中，有很多是早些年先逃到韩国的人花钱将家属运作过来。他们常常找在韩国的基督教组织提供帮助，而靠自己逃跑过来的已经非常少见了。像影片中这位韩国牧师，因为曾经帮助多名脱北者逃到韩国，他的处境也比较危险。当他去一些与朝鲜有联系的国家时，很可能被抓捕并带回朝鲜审判。韩国是大多数脱北者的目的地，而从朝鲜到韩国最近的路是穿越38线，直接到韩国的边防哨所，那里设有电话，脱北者可以打电话寻求帮助，表示投诚意愿。不过这条路非常危险，这里虽然有一条横穿朝鲜半岛的狭长地带，叫做非军事区，但是到处埋有地雷，两侧有铁丝网、电网和大量监视摄像头。2012年，一名朝鲜士兵杀死2名长官才得以逃跑。这条线只适合对地形熟悉、在边境工作的朝鲜军人，而大多数脱北者都会选择风险较小的逃离路线。中国是他们的必经之地，先穿越鸭绿江或者图们江来到沈阳。在以前，脱北者们还能够伪造身份证，乘坐火车到北京，再到云南昆明或者广西南宁，然后伺机穿越边境进入泰国或者柬埔寨，再通过官方的途径去到韩国。脱北者的组织者告诉他们在火车上要保持安静，假如警察来查身份，就假装睡觉或者躲进厕所，并向上帝祈祷。假如被捕的话，不可以说出协助你的人叫什么名字。脱北者们上了火车就爬到了上铺，在40小时的车程中，警察和乘务员有好几次查票、核对身份，都被窝在床上的脱北者躲了过去。不过近些年这招已经行不通了，很容易被抓住，然后遣返朝鲜。还有一条线路是向北穿越中蒙边境的茫茫戈壁和少量的草原，这段艰难的路程只能靠2条腿跋涉。鉴于特殊的地理环境，脱北者需要携带指南针和充足的水。如果是冬季，则要准备好抵御最低达-40°的严寒，全身上下从大衣到手套、鞋子都必不可缺。从集聚地出发前，组织者会带来假的中国身份证，稳定脱北者的心理。然后组织者再三叮嘱，就算你们中的一个人给抓住了，其他人必须继续前进。为了不引起外界关注，他们会进行一些装扮，比如穿上时髦的衣服，带上拉杆箱或双肩背包。女性还会化妆，装作是韩国的旅游团。一行人往往会从延吉坐火车卧铺到达哈尔滨东站，再经过火车和大巴车转乘，来到内蒙古的牙克石市。此地距离边境200公里，继续往西前进，直到距离中蒙边境20公里时，他们再开始步行穿越。不过，逃往蒙古国危险重重，还要穿过戈壁，如果没有经验丰富的线人带领，要独自完成路线，非常困难。而《逃离乌托邦》这部纪录片拍摄的是2020年新冠疫情前脱北者们最常走的一条线路，也许也是他们最后逃离朝鲜的机会。镜头跟随着一家5口，完整地记录了脱北者们这一路所面对的艰辛和危险。鸭绿江朝鲜一侧装有铁丝网、摄像头和军事哨所，警卫站在高处可以俯瞰下面的鸭绿江。他们被下令射杀企图偷渡的人，并且能够得到嘉奖。不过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在朝鲜很多问题都可以花钱解决，除了那种被特别关照的事情。先跑来韩国的吴鹤昌姐弟，因为没有足够的钱，不能将已经偷渡到中国的老母亲和其他亲人接到韩国，只能到教会寻求牧师金承恩的帮助。
金承恩本来是韩国人，以前并不关心脱北者，直到他跟随导师来到中国，遇到了同为脱北者的妻子。他想帮助妻子到达韩国获得身份，于是开始研究各种逃跑路线。这段经历也为他日后帮助脱北者逃跑积累了经验。吴鹤昌逃到中国的亲人共有5个，包括年迈的老母、妹妹、妹夫和2个小侄女一家。他们作为脱北者的亲人，在朝鲜不仅时时刻刻被监视，而且在前不久被放在了有家属叛逃的流放名单上。这个流放就跟古代朝鲜王朝一样，把人扔到荒凉的大山里，在那里极难生存，政府也不会给任何防护和物资，他们去了那里基本就是等死。于是一家5口趁着中秋上山祭祀，监视放松，头也不回地跑掉了。他们虽然成功偷渡到中国，但这只是大逃亡的开始。如果没有线人的帮助，基本会被抓到遣返朝鲜。牧师金承恩联系上他们，给蛇头交钱，让线人们带领他们穿越丛林，走到指定地点。坐车先到青岛，吴鹤昌则从韩国飞到青岛与他的家人们会合。为了看起来更像韩国人，他买了到韩国后的第1件新衣服。他们到青岛换车继续南下，到了广西，再越过中国边境到达越南。这一路有惊无险，虽然到处都有检查站、摄像头、警察，但是还是被他们成功地躲过了。牧师金承恩也飞到越南，与他们一起走接下来的路。这条线最艰难的第2部分才刚刚开始。他们在越南边境的安全屋休整，一家5口第一次见到到处绿油油的景色。他们谈论起在朝鲜的生活，没有水也没有电，就像古代一样，一年4季都要挑水放到大锅里，一家人节省着用。他们也没时间打水，每天干完活还要参加集会，甚至觉得越南就已经是天上人间了。他们的小孩也没有安全感，朝鲜从小就教育小孩，如果做错事，不是被抓就是被杀。恐惧从小就被灌输在他们的脑海里。最可怕的是，当其他国家的中学生去参加丰富多彩的夏令营时，朝鲜的中学生1年级就要去看公开审判，就是枪决。15、16岁正是孩子们处于青春期的时候，威慑力也是最强的。在现场看这种事情，内心的阴影和恐惧是一辈子都无法忘怀的。牧师金承恩给脱北者讲述了当晚的行动。他们要连夜徒步穿越安南雨林，从越南走到老挝，全程大概3个小时。在这里只能拿着套有塑料袋的手电筒，向地面照射，防止被人发现。靠着微弱的灯光向前走。雨林里的地面湿滑且坎坷不平，很容易摔倒受伤。走了2个多小时才翻越了第1座山，还有2座山等着他们。可是6个多小时后，他们还在这里上下攀爬。有人发现了不对，这条路刚刚走过一遍。牧师金承恩花钱请的线人，让他们一遍遍翻同一座山，带着他们兜圈子。线人们不关心这些脱北者的死活，他们只想再加钱。否则这些脱北者根本走不出安南雨林。边境还有巡逻队带着巡逻犬在周围检查。牧师金承恩与线人交涉，等他们平安出去，再给线人一笔钱。如果继续兜圈子，1分钱也没有。线人们同意了。10个小时后，他们终于穿越了边境，来到指定地点坐车，向着老挝的边境城市永贞前进。在车上，脱北者们怀念家乡的故人们，可是他们再也回不去了。这是一条抛弃故土的求生之路。到达老挝永贞居民区的安全屋，这里距离湄公河很近，他们在这里休整1天，为第2天晚上穿越湄公河做准备。脱北者们明白这一路危险重重，一旦被抓回朝鲜，等待他们的只有审判和死亡。
所以他们随身带着有剧毒的氰化物药丸。实际上，在这一家五口从朝鲜偷渡到中国时，他们并没有计划接下来路怎么走。一开始，他们只能流浪在中国边境的大山里，夜晚听着朝鲜火车的汽笛声，时时刻刻提醒他们距离边境很近。如果没有先逃到韩国的亲人找教会帮忙，他们很大可能会被发现，然后遣返朝鲜。在安全屋里，纪录片拍摄这一家80多岁的老太太，问她是否对金正恩有不满。可是她一直在强调，金正恩年纪轻轻，要照顾这么多人实在太不容易了。他是因为政府让他交钱，实在没办法才跟女儿逃跑的。朝鲜政府经常要求人民交钱或者上交一些物资，当然也能拿钱抵，名目嘛，就是支援这个支援那个，实际上最后钱到了哪里都不知道。说是自愿，但是如果不交，那后果就不好说了。而给人们的劳动报酬非常低，几乎等同于没有。到最后，不仅到手的工资全部要交出去，还要自己倒贴钱上交。更有甚者，有时候工资也发不出来，那这上交的钱要去哪里弄？人们只能自谋生路，能够去国外打工，那都是香饽饽。还有人去捕鱼、淘金、做生意、干重体力活，给私营公司打工等等，这些都属于高收入群体。一个月从几百、几千到1万人民币不等，但是这类人占比不会超过20%，剩下80%的人，一个家庭一年总收入也就2000多人民币。大部分朝鲜人甚至吃不起白米饭，即便是玉米饭，能吃饱的也是少数。牧师金承恩给一家五口讲述了横渡湄公河逃到泰国的要领，这是脱北者要过的最后一关。他们要坐船穿过湄公河，这是一条贩毒路线。在河上时不能出声，否则被河对岸的士兵发现就会开枪射击。他们所坐的船又长又窄，湄公河的水流比较急，河底有漩涡，一旦失去平衡，船很容易侧翻。当天早上就有5个人因此而死。成功登岸后，他们就基本安全了，只需要找到泰国警察自首。由于泰国并不承认脱北者为难民，他们在当地被以非法入境的罪名受到法院判决以及短暂拘留后，泰国当局会将脱北者交由韩国领事馆处理，安排他们前往韩国。这一家5口最后一关非常顺利。在抵达韩国后，他们被送往安置地点，交由韩国国家情报院和统一部问询，并进行健康检查。在确定脱北者并非朝鲜间谍后，他们必须进入为其设立的特殊培训机构统一院，接受3个月的培训和心理指导，学习在韩国生活的基本知识。离开统一院后，脱北者会被分配廉租房和安置费。2024年，这笔费用是1000万韩元，大约5万多人民币。不过，到达韩国拿到身份只是脱北者另一段生活的开始。接下来，他们在韩国所要面对的挑战并不比这一路逃亡小。一切都陌生的社会环境，完全不同的社会制度，韩国人对脱北者的歧视等等。像纪录片中，一大家人还有亲人可以互相依靠，但是很多脱北者都是离开家人独自逃亡的。对于他们来说，要融入韩国社会难度非常大。一些脱北者即便经过千辛万苦来到韩国，还需要向脱北蛇头支付定居金，或者通过中间人把钱汇给在朝鲜的家人。与这一家5口不同，纪录片中另一对母子就没有这么幸运了。虽然钱没少花，但是家人却永远留在了朝鲜的管理所中。已经到韩国多年的李素妍想把多年前留在朝鲜的儿子接过来，他也来找牧师金承恩。金承恩帮他联系朝鲜的蛇头，带他儿子穿过鸭绿江，并在中国边境接应。虽然母子2人都知道这一路凶多吉少，
但是他们依旧决定要继续行动。不幸的是，李素妍的儿子刚偷渡到中国就失去了联系。原来是朝鲜的蛇头在没有通知牧师金承恩的情况下，就带着他渡过鸭绿江，然后其中一个线人把男孩交给中国警方。朝鲜的蛇头说，男孩本来打算说服母亲李素妍与他一起回朝鲜，他根本就没打算叛逃。这里不知道是朝鲜的蛇头在说谎，还是这个男孩为了被遣返回朝鲜后不被判定为叛逃者而说谎。不过他的母亲李素妍明白，他的儿子恐怕是凶多吉少了。他落到了朝鲜保卫部的手里，会被几天几夜的殴打强迫他承认自己要去韩国。一旦他承认，就会被关进管理所，那就是一辈子都出不来了。这种和被判死刑无异。李素妍决定花钱雇佣朝鲜的线人，在内部打点，把儿子救出来。一段时间后，在朝鲜的线人打听到了他儿子的下落，虽然还活着，但是全身是伤，骨头断了，呼吸困难，牙齿也被打掉，吃饭也困难，体重骤减。又过几天后，蛇头打来电话，说他儿子的审讯结束了，要判刑，要李素妍打钱，他们好想办法让他儿子被释放。这时候就算心里有疑虑，他也只能选择相信这个蛇头。可是钱打过去后，蛇头又打电话说他们消息错误，他儿子还在接受审讯。看到这里，不得不让人怀疑这是不是一场骗局。但是李素妍确实没有其他选择。在焦急的等待几天后，蛇头转达了他还在朝鲜的母亲对他说的一段决绝的话语。似乎是在暗示他儿子没救了，他的母亲也发生了什么事情。结合前面一家五口的经历，恐怕是在李素妍逃到韩国后，他的家人一直遭到监视，直到这次他的儿子也叛逃。很有可能他的家人已经上了流放名单，而这一番话也是他母亲在与他告别。李素妍也明白了母亲的意思，只能让蛇头转达他对母亲的祝福。最后，另一个能接触到高层的高级蛇头给李素妍来电，告诉他这件事钱解决不了，他的儿子再也不可能出来了，因为他被关进了管理所。大部分被关进这里的朝鲜人基本就彻底消失了。一些成功的脱北者不止叛逃过一次，但是他们幸运的是熬过了审讯期后被送去劳改营，花点钱就能早点出来，还有机会再跑一次。但是李素妍的儿子却没有这个运气。纪录片结尾的一段是2020年新冠疫情后拍摄的，即便是牧师金承恩这样经验丰富的牵线人，也没有办法再帮助脱北者逃到韩国。不管是中国还是朝鲜，都加强了边界管理。在2020年到2022年期间，中国进行新冠疫情管控，即便能穿越鸭绿江偷渡到中国，想要非法穿越中国基本是不可能的事情。2020年之前，每年有超过1000名朝鲜人来到韩国，而2022年这一数字降到67人，其中大部分还是在疫情前逃离朝鲜的。从2023年开始，能够叛逃朝鲜的基本只剩有钱人和有关系的人，比如外交官、留学生或者侨民。因为在疫情期间，朝鲜与中国接壤的边界上，许多成熟的偷渡路线都被封锁了，
再想逃离朝鲜，只能冒更大的风险，另辟蹊径。比如2023年，一个住在靠近韩国边境南部小渔村的朝鲜人家，通过非常危险的海路逃到韩国。这个家庭中的2兄弟先报名参加了一个军事基地的计划，那里派平民去捕鱼，然后把鱼卖掉，购买军事装备。他们通过该计划获得下水许可。兄弟中的一人开始结交海岸警卫队和保安人员，偷偷向他们打探其行踪和换班模式，直到他确信自己和兄弟可以在夜间驾驶出海而不被抓捕。海岸线上埋了很多地雷，防止人们逃跑，但是相应的那里守卫较少，是最安全的出路。兄弟俩假装采摘草药，勘察了这片偏僻的雷区，并且绘制了一条清晰的路线图作为参考。2023年5月6日晚上10点，他们带着家人起航，先在被允许的范围内航行，然后继续前进。退潮后，礁石都暴露了出来，他们在礁石间慢慢穿行，希望在雷达上把自己伪装成漂浮的垃圾。一旦感觉安全，他们就顺着洋流全速前进。虽然发现后面有一艘船跟着，但是没有追上他们。几分钟内，他们就越过了海上的边界。然而，在接近韩国延平岛闪烁的灯光时，他们已经在海上漂流了近2个小时，随后被韩国海军救起。通过海上逃跑危险重重，乘坐小木船在黑夜驶向汹涌的大海，生还的可能性非常小。如果没有缜密的计划、惊人的勇气、奇迹般的顺利，基本不可能成功。但是尝试通过海路逃跑的朝鲜人可能并不少，却没有人知道到底有多少脱北者已经葬身大海。如今，朝鲜依旧是一个封闭的国家。金正恩所领导的朝鲜政府既不想让朝鲜人看到外边的世界，也不想让外边的人看到朝鲜的真实情况。朝鲜一边是花钱能解决大部分事，买来各种各样走私物品的市场经济，一边是高度集权、金家3代世袭的封建君主统治。这样不正常的社会制度让普通朝鲜人的生活非常艰难。虽然过去的逃跑路线被封锁，脱北者们依旧前仆后继地逃离朝鲜。不过，即使他们成功逃到韩国，苦难日子也并没有结束。脱北者的身份会给他们招来韩国人异样的眼光。没有学历，不能适应新的社会，找不到工作，小孩在学校遭到霸凌，这些都在打击脱北者的信心，甚至让他们开始怀疑自己叛逃的决定。或许不管是朝鲜还是韩国，对一些脱北者来说都是乌托邦，他们没有太多选择，只能交给命运来左右他们的人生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收藏哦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